大家好，继续分享经外奇穴哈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颈项的强痛啊、咳嗽气喘呐、骨蒸潮热呀，这就是盗汗都有一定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呢叫百劳穴，它也叫颈百劳穴，因为它就在颈部这块嘛。这个也算比较好找。我们这个后面督脉上的大椎穴，然后直上2寸，然后距后正中线旁开1寸，就是看这两个点儿就是百劳穴，叫颈百劳，就这两个就是大椎穴直上2寸，然后距正中线各旁开1寸，左右都有哈，这个穴位叫百劳穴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我们自己这么坐着吧，用这个拇指和这个食指就可以够得到它，基本上就能够得到它，就这个位置，或者是这么揉也可以，这么揉也可以，用中指这么揉也可以，比较明显的一种这个刺痛感嘛，针扎那种痛很明显。这个穴位吧，自己这么揉反正也行，稍微费点劲儿吧，不是很好发力，但也可以揉得到。能让别人、家里人、朋友什么帮你是最好的。一般自己揉的话也就1到2分钟，顺时针来100下，逆时针再来100下就 OK 了。局部觉得发热、发胀、发红，基本上气血过来了，效果就出来了。这个穴位，让那个别人帮你吧，就尽量这个注意力度是从轻到重的。刚开始按的时候，这个力度别太大，下手别太重就可以了。艾灸的话，一般用轻艾条，就不加药的艾条的话，如果用细一点的那种直径1.8或2公分那种，一般点灸15分钟到20分钟吧。如果用粗一点的，用3公分、4公分的，一般10分钟左右，基本效果就很好了。这个穴位百劳穴。主要还对这个颈椎、颈项这块强痛啊、咳嗽气喘呐、骨蒸潮热，总觉得热得很厉害，这种叫做盗汗，都有一定的功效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吧，谢谢大家。